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阿弥陀佛。今天第一次上课，是临时被抓来的，所以大家等一下就委屈一点，因为我不知道你们的法师他是怎么样的一个讲法。那我先自我介绍，我叫开明，开明书籍那两个字就开明，那年纪一定很大了啦。那因为经验不是很足啊，所以等一下也许有些地方因为一来我很少用 PowerPoint 啊，有些呢都记在这个电脑里面啊，有时候会想一下。好，那在这个之前呢，我先就是说，因为每一个法师有每个法师的不同方式，我们以前在讲上课的时候讲说，学校里面代班，就当导师的这个代班呢，最怕的就是去当人家的后娘。所谓的后娘呢，就是说，比如说高中或国中，那一年级一个老师带，结果另外一个老师呢，他可能被调去哪里，当行政啊什么的，那没办法再当导师，那就另外就带一个，又派一个另外的来当导师，那孩子呢就会比较说，我们老师以前是怎么样，你现在怎么可以这样子？好，那这个第二个后娘呢就比较难带一点啊。第一个呢，亲生母亲呢很厚，就是很爱护这些孩子。好，没关系，你七点半来，你早上可以吃饭，你可以吃早餐。那第二个后娘呢，这个后娘呢就说，不行，你们一定要7:15到，不可以吃东西，那就开始比较了，所以后娘就很难当。那我讲这个就是说，每个人都有每个的方式，好，那我们先不要比较。那我想我相信大家也是不会有比较。好，那我也先恭喜大家，因为我刚刚第一次来看大家的时候，其实我第一个今天呢，一般我们在这里上课，学员呢是只有单方面的收获。怎么样叫单方面的收获？听，然后就是闻思修，只有在会的方面。那各位学员、各位同学呢？那你们呢？就是福的方面，同时就福慧双修，礼佛、拜佛、静坐。是在福的方面，所以，前面那个法师真的是很有智慧，能用这样子的方式，因为礼佛完、拜佛完、静坐完之后呢，大家的身心就收摄下来，那就很容易听下一些东西，所以真的是很恭喜你们，在这个地方，那又有福又有慧，又有福又有慧，能够双修，早日成就佛道。那我们今天呢，是从78页的生界的这个地方，那就是在之前呢，我有跟，就是我有讲了一下说，不是在这个课堂上，旁边有小字那个什么魁二啦，魁二七七。习以起行分二，止一习以止二生界，那再过来止一止二人二，那再来分魁一魁二，这个是属于科判的部分。
哪一个同学看有没有办法发信去把这个整个去整理出来，不要有内容，哦，不要有内容，这是属于科判，那这就是中国佛教会比较一个特别的一个部分，就是他是把经文或者是那个律文或者是说论的里面的一些里面在讲的经文那个文义，那把它提出来，然后做一个科判。这个科判呢，是很容易让我们了解这部经或这部论它在谈什么，它里面在谈一些什么。好，这是属于科判的部分。那如果说大家有这种心，想要去把它是从头到尾，可是这个做饭做起来的话呢，因为以前我没有做过，我在念书的时候，我没有做过《弥陀经》的科判。哦，那不过那是前人，他像这样子啊，我们就把它做成一个表格。那个表格做起来就是整张纸全部都是没有折，就用卷的。哦，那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哦，因为我现在是没办法拿到像这个东西给大家看，哦，因为我好有几本，就是六妙门啊，那孝子观的这种科判，有这种东西，那你们也可以去找资料看看，哦，里面是真的可以，马上让你了解说这一段在讲什么，这一段在讲什么的一个部分。好，那我们今天呢，因为法师跟我讲了，就是从金池之木这个地方开始讲，哦，好，那。金池之木，木比初心，素未金怀，无由尽晓，物怪楼旅，是亦虚之。那这个木质呢，我们如果是说把它看成眼睛的话呢，它就有动词的意思。那如果我们要看名词，就是它可以条例方面。可是这个地方呢，那因为底下有个初心，那我们可以讲说它是属于你去看去了解，哦。那所以金池之木，你这一个今天所看到的这个地方，因为我们是要学习这个仪式方面的。那在佛教里面讲到有理跟行的部分。理让我们了解，行的部分呢，那你一定要去实际的去做。佛陀一生的说法呢，那是他自觉自证的这种内化。那这些自觉自证，由佛的口中宣说出来，哦，那他讲出来之后，是希望我们能从实践的方式中去体现。能够体现出来，哦，所以这些所体就是由我们日常生活中或者修行的这种，就是修行的这种方式当中自己去体会。所以我们今天所看的、所了解的，那了解到什么？哦，就是因为这是属于仪的方面，你要怎么去学习这门，然后实践在日常生活的方面。你今天所看目比初心，从你开始出发心之后呢，哦，因为这是属于生界的部分，哦，就是要先搞解我们，所以先想想，先看看我们在出发心的这个当下，有一句话说出发心变成正觉，人呢开始在学佛的时候，那个心性是真的非常强。可是有一句话说，学佛一年，活在眼前；学佛多少时间之后呢，活在哪里？哦，这是我们的惰性的一个关系，不是只有你们呐，包括师父也会有，不是没有，只是时时要提醒自己。哦，就是，儒家说。一日三省吾身，那我们呢？啊，摸摸自己的头，看看镜子里面，自己是什么身份？那同学、学员你们大家呢？对于三宝的这种恭敬，是不是从初发心开始
就是一直到现在，会不会去想说，哎，这个师父怎么样，那个师父怎么样的一个情形，就对三宝的恭敬，哦，所以要去想想，要去回醒自己的这种出发心的一念呢，是什么样子，有没有一直放到自己的内心里面进来？那为什么要注重这个初心？他底下讲：素未经怀，无由尽孝，勿怪楼女。他说：“从你开始发心之后呢，素未经怀，那下来呢，就是没有把一些重要的东西呢，一直放在你的内心里面。哦，经怀，那这个经怀呢，出自在底下，跟严师推的那个。”严师家训里面，哦，那就是因为它是一个很重要经纬的东西，那你有没有常常把它放在自己的心？就是没有办法就无有尽孝，不是说你用镜子可以看得到的。镜子我们脸上脏了，衣服脏了，那你从镜的这个地方你去看，哦，那你可以晓得，你可以知道说我哪里脏了。可是你自己的内心呢，你要怎么去知道说自己哪里不对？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观点上，佛教所讲的我执、我见、我爱、我疑的这些部分。那么我们自己去看这些的话呢，那我从我的观点来看，我觉得这是对的。你的观点来看这些，你是觉得你对的。可是我们要怎么样来了解说到底是谁对谁错？其实是我们常有句话说，世间没有对跟错。你今天呢看这一面，就像这个杯子一样，你今天我拿这个样子，你今天所看的是这一面，我看的这边是没有这些字的。那如果固执自己的一己之见的话，就会吵出来。不对，我看的是这样子，我看的是这个样子，所以没有对错，一切立场来看待这些事情，所以要用经来了解自己的对错。哦，所以我们讲的说经，三宝里面的佛里面的这一个觉悟的心，那由什么来觉悟？佛陀的言教，佛陀的言教，那经里面佛陀所留下来的这些东西这么多，三藏十二部经，每一部呢都是希望我们能够把自己的心性呢彻底的去了解，因为它是一条路，哦，经是一条路，哦，所以外面的脏的东西呢是由经来了解说你哪里脏，你就可以擦掉。可是内心的，那你就必须要依靠经典，有依靠经典，你才能了解说我今天的行为是对错。哦，那我刚已经讲了，为什么我们会要从，因为每个人从自己的观点上，所以才会有这种世间的种种的是是非非。好，勿怪楼女，就是楼女。楼女的话就是，详详细细的，哦，所以这些不是说你要详细，而是说事情的义理你需要去了解，需要去实践。事跟理，佛教里面所讲的事理方面，你要圆融的去应用。事有事的讲法，理有理的部分。那有时候呢，可能在理的方面讲得非常的圆融，非常的透彻，可是事的方面可能就没有办法如理的方面，所以有时候理事要圆融，哦，理事圆融。那底下愿引教儿出，教儿婴孩，教父出来，这是一句成语，是出自在北齐南北朝的时候，北齐的严之推，
叫严氏家训，它总共有20篇的内容，都是在讲我们日常生活上。那这一本严氏家训呢，也是中国第一本有关于这种教辞的这种家训的书。哦，那里面它有这么一句话，就是教儿去婴，教儿婴孩，教父出来。所以刚刚提到说，上面所讲的是为襟怀，无有尽孝，也就为什么会那么重要？目笔初心为什么要那么重要？就在这里所提的。其实这个教儿婴孩教父出来，就是教育呢，教育一个小孩子，教育一个人呢，是要从小，而且不是从孩子，要从婴儿的时候就要开始教导孩子。哦，有些人认为说，哎，婴儿什么都不懂，婴儿什么都不懂，那这个应该要几岁之后才教导？这个，哎，我去试过哦，哎，3个月。那3个月还不，我还不敢确定。可是我真正第一个所试的孩子呢，是6个月的孩子，有没有嗔恨心？非常非常的重。哎，那是我在念书的时候哦，那每半年我再回来一次。就那个孩子呢，应该是6个月。我妈妈这个孩子呢，他是胎里素的孩子，哦，因为妈妈怀他的时候，爸爸事业失败，那要把孩子打掉，那把妈妈呢，因为学佛，那又花心很强，就直接受五戒，那爸爸呢没有信仰，那爸爸说要打掉，那妈妈说，可是我现在学佛，你叫我打掉。可以吗？那爸爸说，可是我没有钱可以养孩子啊。那我们去问师父好了。那就到我们常州来，就问常州的师父。那怎么可能？师父说好，你去打掉。所以这个孩子就这样子保留下来，所以很奇怪。这个小孩子呢，是一个男生，从小不给女生抱，不找女生。那可是只要是师父呢，站在面前也不找爸爸妈妈，就一定是往师父的身上扑。爸爸要抱他，不愿意。哦，爸爸要抱也不要。那我们可以想象那个从小孩子的那种心性就可以看到。那这个孩子呢，生下来我没有看过，哦，直到他在将近6个月的时候，我才看到这个孩子，所以我就闹着他玩。那我把一张报纸就往他的脸遮。那他在做什么？他在看电视，卡通影片，还有那个广告，那不是很好看吗？深色的东西，我就把他遮住了。那遮住呢，他还是继续看，他就往这边，那我在这边，结果呢，往这边，我又遮这边，所以他就很生气，然后就瞪着我看一眼，他不看了。哦，那因为过了几天之后，我就走了，走了之后就半年之后再回来，看到这个孩子呢，这个孩子瞪着我看。那我因为每个师傅他都会让他抱，让他瞪着我靠我看，我再来给你吃东西，那我抱，可是他瞪着我，不愿意就是不愿意。那你们又想说，因为师傅你不在，所以他对你很陌生，所以他不给抱，不是。好，因为妈妈有讲，其中还有一件事情，孩子的记忆力，就是我拿了一个，之前要离开之前，我拿了一个，虾味鲜的袋子。那个虾味鲜的袋子呢，是素的虾味鲜。那又拿了那个东西，所以这个孩子看我在吃这个东西，就，他就记住了。后来他就是慢慢长大之后，他有跟妈妈讲过。好，因为后来我有第二次在拿的时候，他就跟妈妈讲。开明师父哦，吃那个虾的东西，妈妈怎么跟他讲，他都不相信。好，因为那个东西我要拿给他吃，他不吃就是不吃。好，所以你说孩子有没有这种记忆力，要不要教育？
谢谢他，是孩子从一开始，我们佛教所讲的，当我们临命终的时候呢，那过去世的所有的一些东西呢，在你的八十天中，这一世乃至这一世嘛，以这一世来讲是最重要，都在你的八十天中成为一个藏事，那什么都不带，这个东西带去了。好，所以我们要走的时候呢，那好的跟坏的就在那边蹭蹭来蹭去，一下这个重，一下子那个重，那能等到那个重的时候呢，那你就到那个地方去。所以出来的，就是在投胎之后呢，这些东西就随着你而来的，随着你而去。好，所以，它会成为熏习你的种子，会熏习的种子。好，所以，我们所讲的，你生下来之后。啊，你可能你的个性呈现怎么一些样子，过去的一些不好的种子，也会显现，好的种子呢也是一样会显现出来，可是进教的中医就是从这个地方来看，一教导孩子呢，你要从婴儿的时候就是开始去教他，从婴孩开始教呢，小孩子所接受的程度是非常非常的快，非常非常的高。可是等你到了孩子想说，哎，没关系啦，还小不懂事，等他再大一点点的时候，我们再来教。可是大了之后呢，其实已经没办法教孩子，已经没办法教孩子。我们今天社会呢，有很多的那一种身心障碍的孩子。像我接触的有早期疗愈的孩子，那早期孩子早期疗愈，就是他在那个学习方面有一些障碍的孩子，讲话的或者是表达方面，那个都必须要早期疗愈的。那这个早期疗愈的话，如果有发现自己家里面的孩子有这一方面的话，请你要面对，因为很多人都不敢面对，结果失去孩子的最佳黄金时期，三岁以前，那第二个时期呢，就是七岁以前，七岁以后要把孩子的这一种，他的身心方面，包括讲话，包括听力各方面的，你要再把他导正过来，那可能就已经失去他的黄金时期。那因为我们往往对这些呢，我们都不愿意去面对。我的孩子不可能是这样子，我的孩子不可能这样子。有些孩子他真的是看起来非常聪明，像我认识的有一对夫妻，爸爸愿意面对，那妈妈就不愿意面对。那孩子呢？哇，是真的聪明到极点，记忆力又很强的。好，那见到人呢是很会撒娇，啊，可是一乱起来，一发起脾气来是没辙的，啊，是没辙。好，那可是那就是属于自闭症，哦，轻度的自闭症。那爸爸愿意把他治疗，可是妈妈说不行，我的孩子不可能有这种疾病，因为两个都是受高等教育的，所以妈妈在营养服务，她就不愿意去面对这样子的一个情形。可是早疗机构的老师就一直跟妈妈讲，如果你今天把孩子送到一般的机构、一般的学校去学习的话，这个孩子永远就没办法去治疗。那后来，爸爸坚持就把孩子留在机构里面，那就慢慢让孩子再去接受这种早疗。好，那这个孩子后来就是真的很棒。好，那因为我们知道说，所以他不是真正的自闭，他是高功能的亚斯伯格症，我不知道有没有听过。好，高功能的亚斯伯格症的孩子是因为他有个高功能嘛，所以他是非常这个孩子是很聪明的，那记忆力又很强的。所以如果说我们有这样子的周遭有这样子的一些状况的孩子的话呢，那希望
大家今天听到了这些，能够告诉他孩子的这种，需要早点治疗的话呢，就真的赶快送去。好，那这些如果你送去的话，不要因为金钱的问题，有时候政府会有一些福利，如果真正设定出来的话，他有一些福利可以去申请帮助这个孩子。好，所以教导一个孩子的话，是要从小，从他婴儿的时候就开始来教导，不要等到孩子已经到了一个时期。那教父出来、就是说娶进来的媳妇呢，你要在他刚进门的时候呢，那就是要去教导他。好，可是我们有一些情形，就是还媳妇娶进来是别人家的女儿，那会用什么心态去教这些孩子，教导这个媳妇呢？好，那就要看人了，因为有些呢，就是媳妇怎么教，就雷同我刚刚所讲的啦，后娘难当的这种情形，因为别人家的女儿嫁到你这个家来，那如果你讲太多的话，那可能媳妇就没办法接受，可是你不教她，那么又会成为什么样的情形？其实这一点有时候呢，身教是很重要的。身教，就是我们即使的，除了即使之外呢，那你要从自己的这种身口方面，就是身教方面去教导这些孩子。一个小孩子他不会讲话，可是他会看你的行为举止来学习很多东西。那么媳妇是不是也是一样？媳妇是不是也这样？你今天是什么样的这种心来对待你的媳妇，那么你的媳妇应该也可以体会得到，应该是可以体会得到。可是我们往往就是娶进来的媳妇呢是别人家的女儿，所以不是我家的女儿，我就可以不用疼一点，会不会这样子的心呢？换一个角度来讲，别人家的女儿，别人帮你教了一个，把你养大了一个孩子到你家来过日子，帮你们家多添了几个孩子。那如果我们用这种心来想的话，那是另外的一个情形。另外的情形，有些事情该给媳妇去做，那就给媳妇去做，不要抢着做，不要抢着做。因为也有人讲说，我媳妇很忙了，那什么都我来做，会不会有这个情形？人要有感恩心。我的一个师兄，媳妇娶进来的，还没生孩子以前呢，很和乐，结果现在呢，我那个师兄哦，在家师兄就一天到晚就喜欢闹，后来他直接说你们搬出去，不要住这个家，就这样叫他媳妇搬出去了。那为什么？就是孩子的教养。媳妇认为说，婆婆她下班回来，她要跟孩子亲近一点，可是婆婆呢就抢着又要带她的孩子。婆婆认为说，你这个媳妇呢因为上班很累，我帮你多带一点。可是媳妇就认为说，我上班已经这么久时间没跟我孩子亲近了，我现在下班只有这个时间跟我儿子亲子去亲子的关系，那么婆婆你为什么连这个时间都要把我抢走？真实发生的。我劝我们那个师姐，就是那个师兄的太太，我劝我师姐说，你不要去
跟你媳妇做，你把这个事情让给他去做。可是因为他疼孙子、疼媳妇，所以他抢着做，就闹家庭风波。所以家家有本难念的经，教父出来，这个是不是也是一样？刚开始来的时候是非常非常的疼，那有没有教他他感恩的心，教他他恭敬的心、尊敬的心？好，言虽浅熟，其意深远。哦，上面所讲的教儿婴孩嘛，哎，其实真的是，就是他的意，他讲起来是大家都可以了解，马上都可以了解的。可是他的皮意，其实意义方面是非常深远的，哦，是非常深远的。哦，那我们这个来用佛教来讲，以用佛教来讲，就是教儿婴孩，教父出来。那佛教里面有没有这个意义？有没有这样的理论存在？我的上人对我们非常严格，对我们非常严格。可是他曾经讲过一句话，他说呢，人家的家长呢，把他的孩子呢养到二十几岁以后呢，那这个孩子跑来寺庙出家，成为我的孩子了，难道我不疼他吗？可是我怎么去疼他？我不能放纵，所以他对我们非常严格，就对我们的师兄弟很严格。人年纪大了之后，会不会比较松？所以我们前面几个，对，就是平常的家长就是非常非常的严格，包括法器。哦，我真的是被他曾经吓过一次，就打一个木鱼座，他在对面呢，就眼睛就瞪大，眼睛就瞪大，我就愣在那边，错，就直接的，他不骂。错了，他就直接的到佛前点一支香，然后直接的插在香炉里面，他头转过来就知道了，干嘛？跪香。哦，可是我们跪的机会不多了，大概到现在只跪三次了，三次多还是少。好，那佛教里面呢，刚刚所讲，佛教里面有这样，其实有啦。不是没有，哦，哎，传统真的是属于传统。如果将来大家有想去发心入佛门的话，那你要自己想一想，我今天是要走什么样的路？我今天要走什么样的路？那么好好去找一个师长。好，哦，为什么今天的佛教界那？今天出家，这个月去，不用今天出家啦。我，大概，戒场呢，十月份开始或者一月份开始，那么我十二月就出家，我九月才来出家，出完家就马上去受戒。那可不可以？如果是以要如花如绿的话呢，那是要一段时间。哦，可是我们早期，就比较没有，这应该是要有这样子。哦，那，我的话是先在寺庙住的一年之后，他才允许我出家的。哦，本来他也不，我师父也不让我出家，好，因为我很坏，我是很坏的孩子，他也不让我出家。哦，可是后来就有人帮我讲情。哦，那也是因为那时候我们在乡下，那在寺庙里面，我的受教育的程度是最高的，我只有高中毕业。你们可以想象得到，我们那个地方是乡下地方，可是现在来讲的话是也算城市了啦。那时候我去的时候，来，我告诉大家，40年前，
哦，四十多年前去的时候呢，只有我一个是高中毕业而已。所以师傅呢，我上人说，哎，这个是城市的孩子，娇生惯养，不好教，不要。这个又是受高中教育，不要，很难去教他。哦，可是我又想出家，所以他就给我条件，就你们刚刚这样子的礼佛拜佛，要把经典一字一拜，拜完之后才允许我出家，这、就是那个给我的一个功课。后来真的有拜完了，那就这样子真的出家了。那出家之后呢，接着我刚刚讲的教儿出来，佛教里面有这种情形。今天师长都叫你拜佛，有没有人说不愿意拜？传统的话，今天我不敢讲没有，我不敢讲。可是有没有这样子的情形？你刚开始的时候可能会有，可是久而久之，你可能就是开始不愿意了。哦，就像说，哎，我们的第一，我师父第一代、第二代，我们第三代，我们第三代啊，那我们再跟他讲说，我们当初怎么样，当初怎么样的时候呢？有时候他们会回我们这些老的说，哎，那是你们那时候的时代了，现在不一样了，真的是时代不一样。好，今天电脑呢这么的方便，那么一边在诵经，会不会这边有手机？有，那就要看个人，那就要看个人。所以我们的规矩，你只要上佛殿就不准带手机进去，包括在家居士也是不可以带进去。好，可是时间上会一直变，一直变，怎么样情形不晓得。所以这里所讲的佛教里面呢，你出家之后呢，你要在寺庙跟随的师长学习多少时间，多少。学了些什么东西，你才可以离师，你才可以离师。好，那这个跟教儿婴孩交付出来是不是一样的情形？如果不教呢？不教会怎么样？大家都是，应该是很资深的，学佛的佛教徒。那么你们今天在？一些道场或者一些的有关一些团体的机构里面，或者是说在路上，会不会有看到一些比较不如法的一个法师？那么，请问你们在你看到这个不如法的法师的时候，你是什么样的一个心？不要去看。如果你觉得说他不如法，那么你就头转到别的地方去，哦，因为我们的心难免都会有起心动念的时候。那如果你看到这些呢，那，也许他是一个修密恒的人，我们还无眼，我们没有办法看到他真正的修为是什么样。可是他可能穿得破破烂烂，可能他穿的是什么样的情形，啊，比如说，我也被人家笑了，笑什么？今天你们看穿长衫，那其实很多人都是把长衫的外面套了一件毛衣，套了一件什么衣服？那我一直不习惯，可是很多人就劝我，那他们居然还笑我说：“哎，师傅，你退流行的啦。”哦，因为我不习惯，就是不习惯这样的一款情形。顶多我只会在外面套什么披风，哦，就围巾这样子穿，就像一件衣服。哦，可是，对于卫衣方面是不是会有改变？哦，因为其实我们所穿的这件衣服呢，那包括长衫，那都已经不是原来原始佛教的。这种意志了，哦，长衫。今天如果说大家想要看汉唐时候的衣服的话，那只要看出家中的衣服就可以了解。所以那一件衣服也不是我们真正的，哦，包括这个七条，哦，这个九条、七条、五条的衫衣是不是有改变，我们也无从去查起。可是
重要的是他的精神在就够了，重要精神在就够了。所以对于一个对于这些仪制礼仪方面呢，那么一个出家法师你要在你刚出家那几年当中赶快去把一些该学的就是什么叫该学的，出就是从你对于你自己身心方面能够收摄得住的这些东西呢，赶快去学起来，久久之呢你自己会放逸要在学之后呢，那可能就比较严还有一点，教护教儿婴儿，小孩子他学习呢记忆力非常非常的强，非常非常的强。那尤其是小孩子，也许大家认为说小孩子呢不用教他太多，其实在社会上有一种叫做就是有一种叫做读经班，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去看过那个，就是去亲身经历这种读经班。那他的读经班呢，不是读佛教的读经四书五经，可是有人呢佛教徒他就把这个读经班呢用佛教的经典下去让孩子读，3岁的孩子妈妈读一句，那孩子读一句，所以到了4、5岁以后呢，孩子整部《金刚经》可以背下来。那当他背给我听的时候，我好惭愧，我《金刚经》连第一部我都没有办法去背下来，他居然一个5岁的小孩子可以把《金刚经》背下来，脑力的开花。好，所以记忆学习东西要从一开始年纪很小的时候，所以我们佛教出家呢，那要趁着年轻，要趁着年轻，要趁着你开始花心的那一段，因为花心很强，你学习东西你会很快，非常非常快。好，故阿难白首而迦摄夫为少年，非为睡机而为老也，以不善教和悔而非老也。阿难白首迦摄夫为少年，迦摄尊者跟阿难呢，一个是代表一个是代表就是实践跟理论，一个是理论，阿难代表是教义跟理论方面，那迦摄呢是苦性，代表是实践的，所以是理论跟实践方面的。那阿难白首就是在这个地方呢，就阿难呢他已经是年纪很大了，所以他才说他白首。那迦摄呢年纪更大，可是他叫阿难为少年，那他不是岁月的积，而为老也，以不善教诲。就是因为这是在阿含经里面还有四分律里面都有这一段，这是阿含经里面，就阿难呢他教化徒众，他教化徒众，那有很多人跟着阿难，我们知道阿难是多闻第一，多闻第一活的四大弟子里面阿难是多闻第一，那有关于阿难多闻第一，应该有听过，就是佛陀要阿难当侍者，因为年纪佛陀年纪越来越大，那他希望有一个弟子能够一直在他的身边随侍，就是当他的侍者。那之前呢，就是侍者都会就是更替。可是到这个地方佛陀希望能有一个，所以佛陀是主意阿难，可是阿难不愿意，阿难不愿意，那很多人都很愿意啊，那可是阿难那个佛陀就不愿意，那只有这个阿难，后来阿难呢就
也是迦舍跟阿难讲，佛陀的主意应该是你，那你为什么不做？然后就讲出很多理由。那后来阿难就有条件，那阿难的条件呢有几个，我先讲两个就好了。一个就是说，因为阿难的这种出家是在佛陀，就是他是二十年，就是佛陀成道之后20年，阿难才出家的。阿难生，佛陀正道，所以阿难的意思叫做双喜，庆喜的意思。就一个就是，阿难就他们是属于堂兄弟，哦，是那个，净饭王、白饭王、甘露饭王，他们四个兄弟各有两个孩子。那阿难是跟提婆达多。那释迦呢是跟南陀，好，那所以阿难出世的时候呢，刚好是释迦修行成道的日子，所以就双喜临门，所以他称为庆喜。那他20年之后呢，那等于是佛陀教化众生20年的行化，已经20年，阿难才出家。所以当佛陀要阿难当使者的时候，阿难就提出一个条件说，我以前没有听过的话，佛陀要为我重说，那我才愿意。所以阿难就是多闻第一。那另外一个就是，佛陀穿过的旧衣，那他不要抽去，他不再受。对不起，我再听一个，因为最主要是要跟大家讲一个，就是说，如果佛陀去受供，就是当时会有一些佛弟子请佛，或者是这些团体的僧众去受供，那阿难可以不跟，可是如果是佛陀一个人出去的话，那就是一定要跟，就是等团队出去的话，那阿难可以不去，所以，不用去受供了，不跟着一起受供，那这就几个的那个条件，所以就答应了。那因为这一个条件，我刚刚后面讲了，不一起去受供的条件就有了能言经的由来。能言经，阿难不去受供，自己去托钵，啊，就有摩登伽尼的磨难，所以这个就是因为这样来的。那阿难是多闻第一个，那阿难后来弟子度弟子很多人跟着他。那有一段时间呢，那个地方就是寂静，没东西吃。那没东西吃呢，这些人呢，那就是没有办法去受了这些跟阿难出家的有很多年轻人没有办法受得了这些苦，所以他就这些人就走掉了。就等于是说还俗去了。迦舍呢知道了这件事情，那后来就跟阿难讲，就是你的徒众失去了那么多，那这些人都是那么的年轻，你都没有办法去教他们，去把这种对外攀持的这种根，就是我们讲的六根诸根呢，他们因为他不知，就是没有办法去收拾，你们没有办法去知足，所以让他们去向外去奔驰，去失去了这边，所以你不善教诲，而不是你，所以才讲到阿难白首，迦舍夫为少年，会为岁积，不是年龄的这种累积而为老，以不善教诲，因为你不善于教导他们，是这样的一个原因。好，在佛教里面呢，今天受这个戒，你们如果去寺庙里面，我刚已经讲了，你们都是，就是已经学我很久了，那去寺庙里面看到，其实我之前以前开始学我的时候，我也不懂这个道理，我就说奇怪，年纪那么大，
那为什么走在那个年轻人的后面？后来自己出家之后才了解，哦，才了解。所以现在有时候呢，坐公车的时候，我很怕看到那个老人家上来，因为有些老人家是佛教徒，那如果我一上去的时候呢，那老人家在坐，他们坐着，他们就会马上就站起来，就师傅你坐，这时候怎么办？我要坐还是不要坐？啊，会被人家骂哎。如果不是佛教徒的话，会被骂哎。他说你这个年轻人，你怎么可以让老人家站起来让你坐？会不会？会哦，并不是不会啊。我就直接一句话，善，哎，方便忘语。我都只有一句话，为什么？我说我下一站就下车，你坐就好了，就这样子而已。有时候我刚刚所讲的是跟你，那我们怎么去圆融它，对不对？这个时候你们觉得是要先做还是你要先做？是要在前面，真的是要在前面，因为他已经恭敬了，对不对？那我们接受到这个东西，这样子的一个恭敬心。可是从事项上来讲的话，他年纪很大，你要恭敬他这个年纪，还是要让他做，并不是说，好，你站起来我就做，不是这种情形。哦，所以有时候理事真的是必须要去了解。底下呢，礼固引审观行如何？哦，这是在这一段里面呢，它旁边不是有一个诀告劝行？哦，礼方面呢，它是我们必须要去了解。有时候礼呢，是所引，它是所引显的，就没有办法讲得非常非常的清楚的话，哦，就像我刚刚提到的，就是说佛陀呢引导我们呢，那就是以教理方面引导我们，是让我们趋向于理想跟我们的目标，哦，那这些理想跟目标呢，最主要是要从我们的自觉自证的方面去理解。所以有时候不是一般的语言所能说明得很清楚，哦，也不是说你用思辨的方法去了解，哦，就像这个呢，就像，我现在在上的就是三论中的空的东西，哦，有时候是真的没办法用语言，就是后面有句话叫做心性所灭，言语道断，这些的怎么讲呢？我们都还会有一些执着，啊，那你要用在什么地方？观行如何？观行如何？所以我们真正要进入呢，是以身受心，哦，就是不管你是在理的方面，不管你是在修行的方面呢，你要用你的身心去真正切切实实的去做，你要你用你的心要好好的恭敬来承受这些。所以以我们的身，以我们所接受的，以我们的心，那作为我们入法的一个最真正的一个地方，以这个。所以观行如何，那只有你知道而已。这个观呢，是要我们做一个内视内省深入的一个认识。行的方面呢，就是你要从实践方面，你要从实践方面，那让自己的心，让自己的身能够做一个真正入处的一个地方。好，所以从前面的这些呢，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只是在生戒我们，你要起行的
部分呢，那么要怎么去做？好、哦，所以它上面前面讲的总名理相测检心行文事备仪，哦，方便成仪。所以这边前面所讲的就是在告诉你怎么去，去做。那后面所讲的呢，就是我们要从稳的方面呢，然后检查自己的行为修行方面的。那重要的，它的意思，包括我们的心，都是要入到正修的部分。那正修呢，不是只有身口，就是它根本是在心，在心，能够从心入手，那在于身口，所以身口意三业能够好好的这种自己检点的话，那你一定可以成就，哦，你一定成就的，哦，这也是身界方面要从自己的行为方面去了解，不要因为一点点小事情退失自己在道的修行的这种心念，哦，因为毕竟我们都是凡夫，还没有入到无学，哦，所以有很多我们必须要学，没有办法去调自己的心的话呢，那怎么办？哦，就是看到一些事情没有办法真的去转自己心念的话，不妨是转个境，好，不妨转境。好，到底下呢，别是所敬，所敬甚敬，哦，那他第一个所讲的就是说他总是所敬所尊的部分，哦，因为底下要讲的是说你要归敬三宝，哦，所以底下呢是把一个这就是重等于说最重点的处，三宝为敬业之尊，是以明其相状，哦，就是这一句呢，就是后面的他的科判里面的佛法身三个，哦，一点一点的解释方面呢，一点一点的解释方面呢，那他把前面时候就是三宝是为我们所恭敬，哦，那所以我们要来了解，所以以明其相状，要了解三宝的意义，哦，那其实大家都应该有所听的这么多，哦，像你们刚刚说已经第几届的应该都已经有了解，哦，那可是因为我们一季这边那就慢慢讲，哦，因为法师他有跟我讲大概以这个页数来讲，讲了十二页就够了，哦，一次是四页就好了，哦，好，底下呢就是把前面这里呢分说出来，哦，所以他是皈依，哦，总是所尊，那第二个是别分三相，哦，就是我们所要敬的能敬跟所敬的，那被你所尊敬的是什么，还有你自己能够敬的是你自己，就是能所方面的，哦，能的是你，所的是对方，哦，所以对方的话呢，我这里能为我们所恭敬所业敬的呢，那就是有三点，所以他这里别分三相，就是佛法僧，那佛的部分呢，我们要讲说佛教的三宝呢，那就像医院里面的医生，还有什么药嘛，还有一个是什么护士，啊，就看护，那个法是不是真的像那个医院里面那个医生 开出的药方不是很多吗？哦，今天的老人家有事没事呢，最好消磨时间就是在医院里面，真的是很多啦，哦，那可是那些药吃不吃，今天我们的那个在医药的浪费方面，一年32顿，就是开出的那个药方没有吃，包括我在内，
我也没有吃啦，会要不要吃？哎，开就要吃啊！啊，你们有没有在吃？哎，我之前去看中医，那就他开了药之后呢，我回来只吃两包，就不吃了，就不吃啦。那后来他们要再带我再去看，我说我药都还没有吃完，说不要带我去了。该吃的药就是该要吃，该治的病就是要去治。哦，不要一昧的只有像我们小时候，哎，吃什么？吃香灰啊，有吃过吗？拿个一张粉红色的纸、红色的纸呢，在那个香的那个地方就把它打一打，打一打。那个香就拿来和着水这样喝下去，有没有吃过？有，你看有人说有了，但是现在的可不可以吃？现在绝对不可以吃，为什么不可以吃？因为现在很多都是化学香，哦，那早期的香，我是吃长大的啦，那你说有没有中毒？我不晓得，累积的嘛，哦，其实在讲的是什么？不要迷信哦，真的不要迷信。有些人迷信呢，那造成自己身家。怎样？败劣。好，该相信的就一定要去相信。那相信什么？佛法真。可是佛法真，你现在相信，也要请你从闻、思、修，不要只有闻，不思、不修。你如果后面那两个不做，那么你只有闻。你只有闻会的话呢，那么就像阿难一样，阿难他在《楞严经》的里面有提到，他认为说，他说他多闻第一，所以因为他是佛陀的堂弟，一切可以靠佛，所以不劳我修，阿难讲的。哦，所以到那个地方呢，他才会受这样子的一个磨难。闻的东西呢是别人的，你听进去了，那不是没有用了，是闻慧。你听进去在这个地方，那么请问你是从这里出去，还是转到这里？闻了这些东西，将来。它会成为你的种子。你今天也许听不懂，因为很多人都说啊，我听不懂，我不要再听了，那就停下来了。那结果呢，就以后就什么都听不懂，真的有遇过了啊，因为前面讲的听不懂，那结果后面又发起这个心要来听，就前面所讲的，已经换了另外一本。可是他就没有办法听，因为有一些深度了，有一些深度，所以不要怕听不懂啊，听不懂你继续听，总有一天你会听得懂。哦，就像说经典有那种说，我都不懂里面的意思，那我要怎么办？你不懂就不管它，你继续念嘛。我们诵经有没有在了解里面的读经？跟诵经不一样，诵经不要有所思考，就一直诵过去。可是你在读经的时候呢，你要去思考。你在读经的时候，如果你觉得说这里面的这个意识里面呢，那好像触到你的内心深处某些东西，来，请你赶快把它合起来，静静的思维一下，静静去思维。哦，所以你听完之后呢，回去自己再看。那这些东西就变成你的东西了，闻不是你的，闻还不是你的哦。哦，如果你闻不用的话，那食人牙睡，别人东西，
你要自己回去思考，慢慢的这些东西就属于你的东西。好，那第一个是佛，佛啊，那我们说佛是大医王。那这边一开始提到了说，古德以告隐，行者隐而自心归命。那这边讲的就是，一个，修行的人，他怎么因何自心归命呢？那要归命的对象是什么？他说常住法身，所谓如来成就实力，事无所谓，五眼六通十八不共，大慈大悲三念处的一切种智，无上调御功德智慧微妙，清净广大如法界，究竟如虚空，安慰世间苦护一切，无障无碍无所分别，不可以自知，不可以事事，而能示现三十二相八十种好，常举右手按揭众生，放大光明，除无明暗，百福庄严，万德圆满，以甘露已转正华轮，记忆众生出生识海，是故号佛，众圣中尊，无上法王，我今归命。这是在赞叹佛的方面，你要归，自心要归命，就是所谓的归命，就是把自己的身心奉上，就是归顺佛的教化，教化的。所以归命呢，其实，我们内心的这一种恭敬心、信心，是自，就是非常非常沉静的一种词语。归命哦，那你们在拜佛的时候呢，就是像你刚刚有写到说，释迦佛在前面啊，那后面是西方三圣。那请问你这一段文是讲的释迦佛还是阿弥陀佛？佛有没有分别？佛佛道同。那为什么又要有西方，又要有东方、十方那么多的佛？为什么要这么多？其实一佛就好了啊。为什么要那么多？十方三世，那还有我们所讲，过年快到了，还要过年的时候还要拜千佛，过去、现在、未来都各有千佛，所以三千佛。为什么要这么多？因为众生太多了吧？一尊佛就是一位佛呢，没有办法去度化一切的众生，要这么多的众生，是不是要这样子？你说这样也可以说了，你说不是，那就另外的说法嘛。好，就是，每一尊佛呢，他都有他的因缘度化众生的方法方式。好，那佛教的宇宙观里面所讲的，身住一面，成住坏空。那么在这一个全部都世界全部都灭之后呢，那另外的一尊佛起来了，所以从无量劫以前到现在所经历的这么多，那我们所看到的宇宙当中，这个宇宙当中我们看不见的，你只有看到这个十方吗？没有，看不到的还有更多。在这一个东方的这个地方的另外一个地方，它也是有十方的地方。所以无穷无尽的，不可以用我们的这种思想，不要用我们自己的这种语言，然后用自己的思想去说，不会啊，只有这些东西，只有我们现在所看到，没有生生世世，什么时候，你今天所听闻的这些呢，包括你的一句佛号，那么什么时候会显现成为你成就的种子？不知道，就是你把种子
种下去，总有一天这个种子一定会萌芽的，它不会唐捐的。哦，就是经里面所讲的功不唐捐，绝对会存在的。哦，所以不要因为自己的眼睛看不到，那么我们就一直去批判很多其他的一些事情。那么你们回家的时候，是不是也像法师的观想文这样子在拜佛？还是回家之后呢，就不拜？回家会拜。那回家会拜的话，观想这些文吗？那就好。好，佛的部分，第一个常住法身。他这里所讲的，就是常住法身这里所讲的，就是在是佛的离体方面，佛的，就是我们所讲的常住，那应该你们大家都听，常常听到常住常住，那常住是什么？世间有没有常住的地方？世间一切都在变化，那常住指的是什么？不变，对不对？才是属于常住。所以，可是有没有听出家师父讲说我的常住？你问出家师父说：“师父，你住哪里吗？”是只有这样问吗？以后要记得，师父，你的常住在哪里？表示说：“你真的懂了这些道理的。”师父，你贵常住、贵宝刹在哪里？常住哈，就是出家法师所居住的地方就称为常住，常住里面的一些东西让出家师父能够安心在道业上。所以从你以前从你的这种职务方面处理的这些都称为常住。所以我们称寺庙的常住众。所以比如说我们跟出家法师在问说常住众有几位，就是里面的出家师父大概有多少位。那常住的话就刚刚所讲的是要休息。好，那我们休息一下。好，刚刚讲常住其实我们有分四种常，就是在一般来分寺庙里面有分四种常住啊。那就是你们所看到寺庙常住，那这些还有死亡常住啊，现前还有死亡现前常住的种种这种分化。那其实这个主要就是寺庙里面的一些一些东西。就是只要是身重呢，那它有就是可以有一些力和同筋方面的，这以常住来讲。请问你，我先问你们上到现在，从以前到现在，那么我们现在讲佛，等一下讲法，等一下讲身。今天应该我会把身讲完，那这个地方我先问你，你们算不算身切？如果你们不算身切的话呢，那么我们讲到三宝一体的时候，你们算不算身切？啊，你恭不恭敬你自己？啊，你对嘛？你善待不善待你自己？不要只有恭敬法师，恭敬佛，恭敬佛，恭敬法，恭敬僧。那你这个自信三宝，你都不去恭敬，不愿意去善待。对不对？所以你要善待你自己啊。
到那个生的部分哦，我也跟大家讲，所以一般，我们都会从微笑上去看。那事物呢，我就要恭敬。那么请问，佛我要恭敬，法我要恭敬，那么师父我更要恭敬。那么请问你们家那两尊大佛，你有没有在恭敬？你们家的两尊大佛，好、哦，那如果说另外有没有在另外两尊等四尊的大佛，那还有其他小小的佛呢？那个都要恭敬嘛，对不对？啊，恭敬是恭敬，那可是你不要溺爱就好了，就不要溺爱就好了哦，还是要恭敬。好，常住的那法身哦，我们所讲的，就是他这里所讲的离体，那就是我们讲到说佛有三身哦。法报应，法报法身，还有报身应身。那这是在《大圣庄严经》里面，他有提到说，如来法身常住不变，那法报应的二身呢，也常住不变。所以说，因为我们所知道释迦牟尼佛他是应化身的、哦、这是所以说在大圣庄严经里面他有提到的，就是说应身是一种相续常，因为我们上面讲的是常住嘛，那以这种常住来就是法身来讲的话呢，常住法身他把它连下来来讲的话，就是常住法身，就是说法身呢它是常住不变的、哦、那这是属于修行上一定可以证悟的，是属于这种真正的、哦、真正的它是常住不变。所以刚刚讲到他在庄严经里面上他说法心法身的话是法性常、哦、就是佛法的话佛性的性常住的常、哦、因为上面讲的常住不变，所以它是在本质上它是永远不变化的。那报身是无间的，是没有间断的常、哦、所以它是属于受乐方面不绝的，就它没有间断的。那应身、哦、应身是相续常，我就是说应身的话就是教化众生而变现的，它是一种因为要教化众生而有所变现、哦、所以它所示现的是什么，就是我们今天所知道的是现三十二相八十种好，还有这种寿命方面的、哦、那这个都是属于应身的。那释迦佛的应身呢、啊、那就是示现八十岁，那还有巴掌的这种身长的情形，这是在讲到说常住法身方面的。那这个三身呢、啊、就是你成就之后呢，法报应三身呢他都能够在世间利益众生，所以他才称为常住，他才称为常住的、啊、好，那所以这个常住呢就今天就引申出来，那为出家师父所居住的地方是称为常住，或者是伽蓝的部分，哦，伽蓝这些的。哦，那另外还有就讲到说法性呢，就是法身这一个，就是我们所讲的佛的法身永远就是所证悟的这个法性。那么我们所讲的。佛的这个三身，那另外一种的情形，佛的这个法身它永远存在这个世间、啊、那当然是会不会有灭的，就是说我们所讲的话，佛的这个法身就是今天所讲的法的部分，以法为主的这一部分、啊、那
菩萨有没有法身？一样有，只是说法身的这个体它是没有差别的，可是在于功德威力方面呢，它是有所差别的。就像后面所讲的十力是无所谓，五眼六通十八不共，大慈大悲三念处这些呢，佛菩萨都具足的。只是因为我们就所讲的四圣六环，那在四圣方面它有些有具能够具足，可是这是在用的方面就有所不同。就像我们讲到说佛陀呢，那他称大阿罗汉，那其他呢称为罗汉，就是他有这样子的一个区别的存在。那对于佛的这种恭敬方面的，这是属于佛的恭敬。好，那底下这些如来成就实力是无所谓，无眼六通，那这个的话呢就是属于名词上的一个解释，名词上解释，那我就不讲。我需要讲的部分呢，我会跟大家谈。那如果是有些部分呢，名词的解释，那如果讲下去的话，就时间会耗费很多。那实力呢是，这个实力跟是无所谓无眼这些呢，就是在修行的过程中都会有的。那只是程度方面，你证悟的这些不是说你死后才有的就是你，就是我们在修行的过程当中，难免会有一些的这种，我们说好相啊，善相现前。那你有这些善相现前的话，请你不要去执着。请你不要去执着，包括你在拜佛、你在静坐的时候呢，可能你会看到某些的什么东西。有一句话说：“佛来佛斩，魔来魔斩。”不要去执着，一旦你执着的话呢，那就比较危险了。你有执着，这个，会有一些啦，之前大概在民国七十几年的时候呢，那个应该在网络上也可以看到，有一个，就是有一个大学生，他脸上长了一个东西，对，人面疮，有看过这个吗？那后来他因为他一直医疗都没有办法医疗的，那后来就念阿弥陀佛，那念了三年吧，还是多久时间他就过世了。可是他过世之前的三个月左右，他就念到就是佛像现前，就那个佛像真的就是出来，就在他看的那个佛像在念，那个佛像就真的让他看了，就是他起了一念怀疑心啊，佛像马上就不见了。所以有时候呢看到一些什么东西能够让我们讲的人呢，那我们就可以跟他谈。那如果说有些人你他会诽谤，那你就不要去讲这些，不需要讲这不需要去跟他辩什么比如就像说也有以前我在教书，那孩子就会问我说：“你为什么要吃素？你为什么要吃素？”那其实一开始我都会跟他们讲很详细，可是到后来有几个他就是一直变，那我也很不客气说：“你不要再跟我讲，我不想跟你讲这些，我跟你讲说对你有谈情，你是为了变跟我讲的，那我跟你谈什么？”底下那一句我就不讲了，因为很凶。那可不可以教化他们？我教的是高中生啊，所以那些孩子是真的对出家师父有没有恭敬心不懂，可是要求是什么？起立，一定要起立。可是你们的起立给我有压迫感，给我有压力因为你们太恭敬了。那这些孩子呢，就是只有十几岁的孩子，有时候你必须要给他压力，你必须要用强硬的手段。所以他们说：“师父你很凶。”我说：“我当然要凶啊！佛教里面说师父不可以凶吗？如果我今天不凶的话，
那我让你犯错，那我对还是错？我今天我凶你，你不敢犯错，那我到底是凶还是不凶？好，所以有时候真的是要做狮子吼。因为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我也是一样一直挣扎了，到底我要不要凶？我要凶的话，他们说你出家人为什么可以凶？你出家人吃素，为什么你可以凶人？可是后来，就是我在文章里面看到一篇，就是类似这样的一个说啊。今天如果说你不做狮子吼，那这些没有办法去纠正他的行为的话，那么过在于你，不在于对方。所以从那以后，我就会该讲的我就会讲，哦，只是会比较圆满、圆融一点。那可是还是会看对象，哦，比如说我刚刚讲说，就一直跟我辩说，哎，植物都有生命，你有什么要吃？啊，那我就会另外的方式再讲的。哦，所以如果说能够讲的话，那我们就讲；不能够讲，就真的不要去跟他谈的太多。哦，那比如说你们可能有家庭的人，那你先生、你太太可能不信这些，你不要去跟他讲太多，你做给他看。那有时候呢，在桌子上就放一本比较浅的火经的解说的这些东西，他如果无聊的话，有时候拿起来看，他就上钩了。哦，他会上钩。哦，他如果一上钩的话，他的程度会比你快一点，哦，尤其是你中，哦，你这样子读修十年，你不及你的同修一年，哦，那为什么？大概都知道了，哦，所以有时候不要太执着，哦，不要太执着。你在修行的过程当中呢，有时候会有业障的考验，有时候，会有善相的赞叹，哦，那你都不要去心动，哦，不要去心动。那如果你真的想要去了解一下，那么你可以找师父谈一下，说你的这些情形是到底是什么样的，你找一个善知识可以谈这些，哦，包括如果说你有看到不如法的出家师父的话。一样找师父可以谈一下，可是你不要在大众当中，哦，因为大众当中有时候呢，你一谈对方刚好是初学佛，可能就断了人家的善根，哦，就会断人家的善根。来，我讲一个另外的一个，就是受不了的孩子的一段话语给大家听。有一天从学校的校门口出来，那他们都会跟我开玩笑。有个孩子呢，手里面就拿着一个鸡腿，就冲到我面前说：“你看，你看，这么香的，你要不要吃？给你吃，给你吃。”惨了，这时候你怎么办？因为在校门口，顾过来来来往往的很多，怎么办？之后我就跟孩子讲，你不能在那个地方跟师父开玩笑，什么地方都可以，哦，那因为过往的很多，所以我当时就另外用一个方式，那人很多，他们还以为说师父吃肉。所以刚刚讲到衣服的事情，今天这个衣服已经不是原始佛教佛陀的时代的衣服。那因为他们会认为说吃肉跟破戒是划等号的，就吃肉跟这些，这吃肉呢跟破戒是不能划等号的。我佛陀当初并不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形，他只是你的慈悲心破坏掉了，你没有慈悲心。一个人有慈悲心的话呢，他对于这些东西他是不会去吃的啦，啊，还是没有学我以前吃不吃。有时候话不要讲得太过，不要太讲得太绝对，对不对？世间上有很多事情，因缘会合的时候，谁也知道说我今天会出家，为什么？
因为我不是现在的孩子，所以讲下来会很多很好玩的一些故事。哦，我真的是很叛逆的孩子。那可是我一去到寺庙之后呢，后来我妈妈只有一句话：“啊，你哪会大一条？”好，不可以试，不可以自知，不可以试试。哦，不是用我们凡夫的意识能够去看得到的。哦，所以他前面所讲的这些呢，一切种种无上调御功德智慧微妙清净广大如法界究竟如虚空，安慰世间普护一切无障无碍无所分别，不可以自知，不可以试试。所讲的前面的，因为我们在讲到佛是一个觉，哦，就是觉悟的觉，哦，所以他觉有三觉，哦，觉他觉行，还有一个觉行圆满自觉，觉他觉行圆满。哦，那这些都是我们所了解的佛的意义。那这些呢，到后面无障，哦，就是无明垢尽，就是我们的烦恼障呢，烦恼呢，就是三大烦恼全部都已经去荡尽了，哦，就是没有无明的这些的。哦，那无碍呢，就是智慧显现，所以一切都能够无碍，没有分别。所以我们在讲到说六圣，对不起，是六凡四圣。那六凡四圣在天台宗里面有讲到说一念三千十法界。哦，所以刚刚讲的六凡四圣就是十法界。那这个十法界呢，那你要去了解每一法界的意义，你才可以去讲到说一念三千十法界。你一念心的当中呢，你具足了这个十个境界，你一念的心什么样情形之下，你是具佛境界，具菩萨境界。哦，所以这里所谓的这种无所分别，因为佛的另外一个意义觉，它是平等的。哦，它就平等。那既然是平等的话，就是一定是无所分别的，无所分别。所以换句话，你到无所分别的话，是得到一切智的部分。那这上面这些种种的佛的这些功德呢，是没有办法用智慧，就是我们的凡夫智慧，所以能够了知的，也没有办法以我们的这种凡夫的智，那个六根意识能够去了解的，去分别它的。哦，因为上面所讲的这些离体的这些妙理方面呢，那不是三圣前智他所能够了解的，所以没有办法知道。哦，那这一个不可以自知，不可以试试，它是出自在《维摩诘经》的见二趣活品里面。哦，里面它有一段文，哦，就是我观如来前寂不来，后寂不去，分别不住，观色不观色如，不观色性，这些等等到，那到后来呢，就到后面一段呢，那就是不可以试之，不可以试试。哦，就是在《维摩诘经》里面的，哦，里面的一段文。而能示现三十二相八十种好，三十二相还有八十种好，就是佛陀的相好庄严。哦，即是三十二相。这个三十二相呢，包括肉吉相，哦，包括肉吉相。那今天所看的那个，好像螺旋状的那个佛像，哦，那这个到底是为什么画出这样子的一个情形？那有人说这个是印度当时的这种，因为他们头发卷曲的情形。就是有一些种种，如果相信的话就会变成这样子。不过有一张的相片，就我个人就觉得就因为他们那一张就有点头啊是长长的，然后他说这是佛陀什么什么时候的一个相貌，我那一张我就觉得说不用去把它拿来就拿来去把它相信。好，那佛陀的像是三十二相八十种好的这种相状。那我们今天所看到的这种佛像呢，
其实我们这么多，因为我们要去了解到，因为佛他是圆满的，那他要让我们能够知道去珍惜，所以佛陀时代，因为我们讲到寿命的部分，今天人的寿命几岁？八十几岁。我这是今天以应该76岁嘛，一个76岁，一个78岁，应该是以平均年龄来算。那佛陀时代是几岁？佛陀几岁入涅槃？年80嘛，对不对？那么佛陀的时代是100岁，百岁具足。那佛陀为什么要80岁入涅槃？就是要让我们能够珍惜。他讲到，就是如果说他不入涅槃的话，凡夫众生就认为说，我还在，那我可以不用再修行，所以你要去珍惜。那另外有一个，我们真的是要感恩佛菩萨。佛陀当初有讲的，后代众生，后代的凡夫弟子们呢，因为善根浅薄，智慧、福报都薄，所以佛陀他说他一定要在80岁入灭，把20年的寿命的福报留给后代的佛弟子享用。那这是在经典里面有提到的。常举右手按揭众生，放大光明，除佛，除无明暗，就是烦恼方面的，那接引众生，还有百福庄严，在经里面有提到说，如果能够修那个就是庄严相，就是你修百善才成一个庄严相，那万德圆满，与甘露与转正法轮，记忆众生，出生十海，这些都是我们了解的。所以好，故号佛众圣中尊，我们所讲的众中尊，就是在一切的这个当中呢，它是最尊贵的，在所有的圣人当中他是最尊贵的。那还有就是两足尊，福慧方面的是无上的法王，我今归命，有这么多的这样子的那个佛陀的这种功德，所以我们今天呢就是要非常非常的恭敬，那归命，所以我们在拜佛的时候呢，其实大家都有一些惯想，有一个拜佛句，就是能理所理，性空寂，都会被把感应到迦兰斯矣。我今我此道场如地主释迦如来引现中，我今引现如来前。顶礼归命礼，这个就是我们对佛的一个赞叹。在礼佛的时候呢，你拜下去的时候有没有观想这一些的？好，这是在讲佛的这一个功德方面。那我刚刚提到说佛是大义王，那他所讲的都是属于法要方面的，所以我们的肉身，我们的肉身是有尽的，一个人他可能是10几岁，有可能是20几岁，最长呢，世界上最长的人，我们中国说彭祖600多岁，有没有多吗？是不是真的可以到600多？那今天呢，每个人都会走这一条路，就是临终死亡的这一条路。那你怕还是不怕？在学习的是学习这个地方。那佛陀呢，就是我们所讲的这个佛字呢，
你要去从这个地方。那我刚才已经跟大家讲了，你要去善待你自己，你要去善待自己。该吃东西的时候呢，那你不要讲说这个不能吃，那个不能吃。哦，如果你想吃的话，比如，哎，我今天这个地方或许不该说的，可是，哎，如果你想吃鸡肉，那你就去吃吧。你想吃这什么肉，你就去吃吗？啊，可是你既然高高兴兴去吃的话，将来有一天呢，你这里痛哪里痛的，那你就高高兴兴的去偿还。哦，不要再怨天尤人，说为什么我这边这样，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会这样子？哦，你要去相信，哦，这是佛是真义者，哦，不虚臾不妄臾的部分。好，哦，那你要去相信，或是说所说的，你要去相信你自己造出的业力，要你自己去偿。哦，没有人帮啊，也没有，就是身心本不相地嘛，没有办法去替代的。哦，包括。有人说我妈妈要过世了，那我去舍20岁的生命要给她，求她延寿，是不是真的能够可以？我不敢说不可以，你的生命可以不可以给她？我个人观点觉得没有办法。你自己的寿命给他，不是你的寿命去给他，而是你自己在这件事情上，你身心诚恳的去求，那可以感应道交，可以让你的父母可以身心方面业障消除。哦，可是这个要有多少的那一种诚恳的力量才有办法去做得到？哦，那如果没有办法的话，真的不要去。一下子求这个，一下子问那一个，问问自己所做的有多少，问问自己所做的多少。我们往往都不去想到说，我现在在求在摆的是有多少，那反而是说没有做出来的，没有让你实现的，没让你就是这些事情没实现，那你就说活菩萨护我。哦，所以。我常常笑说，你今天拿一粒水果，那你就开始在哪里可以看得到很多老菩萨的身上。好，我想大家对法都已经有了解的，可是有些地方乡下地方那个老菩萨他们呢去拜佛的时候呢三样水果一拿上去呢就开始讲求求求求，从他的儿子求到孙子，再求到曾孙子。我有时候我就笑他们说，哎，你这样的一粒水果哦，那你在贿赂嘞。但他们听得进去还听不进去？听不进去，他们不懂。所以是不是你们要感恩你自己哦，有这样的善根福报因缘，你可以这样的无法。所以弥陀经里面真的所讲的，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善根具足了，你要好好恭喜你自己，因缘不够，自己要去创造因缘，不要让因缘失去了。好，不要，真的不要让因缘失去，因缘一旦失去的话呢，那么什么时候再会回来百年生？因为我们看的人会可能会比较多啦，所以有时候在看别人的身上的一些事情的时候，我们会再反观一下，再看一下。好，那底下讲法的部分，次又归命，舌不惊，上中下善，意味清净，自然具足，开现放恨，罪上第一，度于彼岸，甚深实相，平等大会，自信清净，心行除灭，言以道断，而此正法境界无碍，为众生说不实义。由是无上出世良药，破灭众生无始烦恼，故我今日自心顶礼。哪一句是最重要？好，个人观点不同，我的感觉是最后面的第三句，破灭众生无始烦恼。
一切的法呢，我们所讲到法的部分呢，那它有广义跟狭义的部分。广义的部分，世间一切的法，世间一切的道理，它都是法。那狭义的部分呢，佛教里面所讲的就是佛法，好，那我们所讲的达摩。那法呢，有认识自性跟归生误解的意义存在，就是你要认识自性的话呢，你要保持自己的这种自信方面的，你要让自己的自信能够显现出来的。那归生误解方面呢，它是一种规范，它是一种法则，它是一种准则，就是让我们在对事物方面如解的这种一种根据方面的。那如果说我们所讲到这个法，以佛教这么多的大家就像前面所讲的，十力十五所谓无眼那这边所讲十二部经，还有上中下善六度十二因缘四谛，这些让我们修行的这些法呢，那其实总观一句话，只有三个字，八正道所以有一句话叫做古仙人道那在印老的书里面，他有这么一句话，他众生的皈依处呢，那早期呢，那是属于八正道所以如果说大家有去看到说印老的那个成佛之道的地藏里面就是他一个是第一个是皈依三宝藏里面，他对于法的解释的时候，他有讲到说古仙人道就是属于这个八正道，所以佛陀一讲的话呢，所讲的这些法呢，那我们今天所讲的那八正道的部分好像讲的比较少，其实所有的法呢是不脱离八正道第一个你看我只讲第一个，你看第一个正见，那你的正见呢，那你是不是要去相信这一个，那你要具足正见，你要去相信，你要具足这些，如果你没有这样正确的这种知见的话，你对这些话你没有办法去接受，你会去接受别的一些的东西，你会去接受神通因为你会想说神通现在大家趋之若鹜的，非常非常喜欢的，只有讲到说神通所以像拜佛礼佛这些的话，讲一个比较现前的例子好了，你要来听经的有多少人，可是去道场去礼佛拜佛想要求的某些东西的有多少人，哪一个比较人多，所以大家要哪一个，礼佛拜佛吗，对不对，因为那是属于思想上的东西那智慧的这个东西，因为那是属于刚刚我所讲的福的部分，是求福的部分，那么慧的部分呢，因为听不懂，可是在那个地方我只要对着佛像这样子，可是你在对着佛像在拜的时候，对着那个经典在拜在诵的时候，有没有法观自心，他不一定会法观自心好，十二部经的话，就是佛陀将佛陀一生所说的教化那依他的内容叙述的形式，把它分成十二种类，十二种种类那这个就叫做十二分教，那也叫做十二分教。那十二部经里面呢，我们以大乘法跟小乘法来分的话呢，那大乘法只有三种，其他都是属于小乘我必须要先声明，其实在佛陀的大乘跟小乘，佛陀当初有没有分这些大乘跟小乘，其实没有那其实所以我们现在在讲的大乘小乘的区分的话，就是佛陀灭度之后，那教化就是因为戒律上的就是因为戒律上还有对法的那个主张上不同，所以开始就区分为大乘部、上座部，所以到后来就变成大小二圣，就是今天所讲的南传北教佛教。所以十二部经，那十二部经呢，那十二部经如果你要背的话呢，那其实它有一个句诵，好像只有四个句诵，它就把这十二部经全部都已经述尽了，那个常常重诵并受记。常常就是十二部经里面，
它依它的内容来讲的话，它有长行，就是长短的长行，哦，重诵，长行重诵并受记，哦，就是，直接就像那个文章在那长行。那句重诵的话，句诵的那个部分，那并受记，就是经文里面佛陀所讲的，它有受记地址的，哦，那还有第二个是孤起。无问而至说，姑且，哦，就是他的因缘上是什么样的？姑且无问，还有而至说，就是经典里面呢，有些经文是请而说，有些是请而不说，有些是不请而说，所以无问而说的。然后一个是至说，我再来是因缘譬喻及本事，因缘譬喻及本事。就佛陀的本身含故事里面有因缘方面的，还有譬喻及本事，本来的本是事情的事，再一句是本身方广未曾有，本身经哦，本身方广未曾有。就是把12部经全部涵盖在内的，哦，所以12部经里面就是，依佛陀所讲经的经里面的这种题材，还有它的叙述形式跟内容，分成12个种类。那因为我刚刚有看到那一本的解释里面呢，比如说，像，因为12部经是我们大家都。就是通例，大家都知道，就是经典分12部。可是如果说像每一宗他所讲的就有不通，好像天籁里面讲就藏通别言，哦，就是它分为化仪四教跟化瓦四教，就是天台有8教，那其实都是意思都一样的，哦，那是佛陀的一生的这种说法，哦。他把它分成化仪跟化法，法的话呢是根据它的内容教义方面，那仪的话就是化仪的话就是仪式方面的，哦，仪式方法方面的，哦，所以那在化法方面又有藏通别言，所以刚刚我有看到有藏教、言教的说法，那言教的话就是今天所讲的，那个对。藏教的话，今天所讲的是小乘教，也就三藏教。那通教，哦，藏通别言，藏通呢，其实一般，它也可以通到言教，它也可以通到通教。那别教的时候，它只有自己一个独，只有自己而已。那言教是最圆满的，所以每一个都有每一个的说法。这个其实就是在判教的思想。判教的思想方面，好，那上中下善的话呢，它是，因为它是在讲到说，三圣方面的每一个都是好的，哦，比如它是上的话是6度舍因缘四谛，那就是我刚刚讲的，四谛呢是为谁而说的？为声闻而说的，12因缘呢是为缘觉而说的。菩萨就是讲6度，所以上中下，那也可以说众生凡夫具足的这一个，那你要用什么给他都是好的，只要根基对，只要是对用对的药，哦，那都是好的。所以上是指6度，中是指12因缘，下是四谛。四谛法是，对声闻而说的闻四谛，哦，来，请问你四谛舍因缘6度是听的，是法还是修行的法？修行的，哦，修行的，哦，所以今天我们所看到的，哦，拜佛、念佛，哦，那净土宗。不用说，它是最特别的一个宗派，哦，那其他的呢？那会不会有拜佛、礼佛这些？其实都有，
所以不能说你把它偏掉，哦，不能偏掉，只是它是一个住行，它是一个住行。我们有懈怠，那我们有一些心没有办法解决的时候，那我们就是求菩萨。哦，所以如果说你真的有很多事情真的讲不出口，那你去跟活菩萨讲，你不要去讲说，哎，师姐师姐，我跟你讲，哦，那然后你再讲说，师姐你不要讲出去，这是我的秘密哦。哎，你如果要讲，你就不要讲后面那一句。好，哦，你要讲你就不要讲这话，因为这是你自己的事情。那你要讲就跟活菩萨讲，活菩萨永远都会听你的话，因为他永远都不会说，他会很听，只有这一点他会永远很听你的话，他绝对不会告诉别人。上通下位，意味清净，自然具足，哦，开现放恨，哦，所以一切放恨是清净嘛。那一切的境界呢，就是从这个地方你能开展出来，所以它是最上，它是最第一的，那能够让我们到彼岸，能够让我们到彼岸。哦，那这个彼岸不要到，不要去想说，哎，我等我死后的时候我才到那个地方，我叫做彼岸，不是哦。你有没有？你现在有没有彼岸的心存在？有哦。我们在这个地方，那会不会热闹？不会啊。那可是你出了这个地方之后呢，就恍惚境界了。所以这个地方就像极乐世界一样啊。可是你出了另外一个地方，那就是此岸了。所以有时候不要把佛法的东西认为说，我到死的时候，哦，就像涅槃一样，就像那个觉知一样。哦，觉为什么只有翻译觉者，他为什么不翻觉人，者的意义比较广，人是只有人而已，那其他动物能不能觉，可以啊，也可以啊。哦，那度于彼岸，甚深实相，平等大会，自信清净，心行除灭，言语道断，而此正法境界无碍，为众生说不违时宜，又是无上出世良药。好，那个不违时宜呢，跟甚深实相，甚深实相是什么？实相是什么？哦，啊。实相是空相，好，哦，实相叫空相，实相也是涅槃，实相也是佛性。其实这是在翻译上，为了让我们了解，就不要把这个分别，它都是同样的意义，好，哦，不要去执着，不要去执着，这不违实义，你不要去违背了真实义理。什么叫做真实义理？就是。空跟有两门，不要去认为说有空有有，其实有依空而立，空依有而展现出来的两个，它是同时相互相成的，没有违背的，所以不违时宜。有是无上出世良药，破灭众生无始烦恼。真的有一个烦恼吗？有啊。如果有的话，就像那套的那个古时候的禅师所讲，有的话拿出来，不是要心有没有？你帮我治心啊，心拿出来。那如果是真有的烦恼，烦恼拿出来，就帮你安烦恼嘛。有没有烦恼？没有烦恼存在啊，烦恼是庸人自扰的。那我们都是凡夫，所以因为我们有烦，因为我们烦恼，所以我的烦恼跟你烦恼也不一样。不一样嘛，如果真有的一个烦恼，一个实体的一个烦恼存在的话，那么我跟你的烦恼应该都是相同的，可是它是不相同的，它是由我们自己凡夫每个人所造不同的业力所显现出来的，所显现不出来的。所以就像说刚刚这个水呢，哎，调得刚刚好，可是我在学校喝水的时候我都喝烫的，哦，就是 我不加冷水。好，哦，那些孩子看到了，他们就第一句就不好的意思，师傅你发神经哦，你喝那么热，但是习惯性嘛，对不对？可是他们会叫师傅，你怎么可以喝这么热？
他们就因为喝热，他们起烦恼嘛。可是我修忍喝热，是不是觉得说很好？每个人不一样啦、啊。那烦恼在哪里？因人而异嘛。你只要把这些事情看到了，烦恼在哪里？没有嘛，是我们自己找出来的。真的是我们自己找出来的。当你高兴的时候呢，烦恼不存在。当你在生气的时候啦，那烦恼就出来了。当你在看到某些事情呢，所以我们讲到嗔的时候，顺理真、违理真，这些种种的情形都会让我们起烦恼。啊，身的部分啊，刚刚讲到身切，其实真正的，这个身切呢，不是佛教的专用语。在印度，在以前的印度，就是身体指的是一切的修行人，一切的修行人，它是一个团体，它是一个团体而已。所以我们把身切呢翻译为众，三人以上或者是四个人以上，律宗讲是四个人以上，一般我们讲说三个人以上，所以我们把身切呢就翻译为和众，所以。身切呢，在寺庙里面有六种和合，就是异合同金、利合同解、利合同金、净合同解、见合同解，那还有戒合同修这些的，这是六和合的方面，所以身切呢，它原来亦是多数人所组成的一个团体，它只是一个团体，那包括当时的那个印度里面的很出名的一些耆那教啦，苏伦派的，他们这些的都是成为都是叫僧切团体。可是到后来的演变呢，这一个僧切呢是专指佛教的出家人叫僧切。那僧切它有广义跟狭义，狭义来讲的话就是专门佛教的出家众而已，那广义来讲的话，因为现在佛教的专用语词而已，所以出家的出家二众，我现在讲的是出家二众哦，出家的比丘跟比丘尼才真正算是僧切，那如果是僧家的五众呢，也算是，那在更广义来讲的话呢，僧切呢是七众弟子，狭义来讲是出家众，我刚刚讲了，广义来讲是七众弟子，你们包括不包括？包括嘛。那狭义来讲是出家众，出家众里面又再分仔细，就是受过祭祖戒的才算真正入僧切林，所以僧切也叫做丛林，所住的地方寺庙也叫做丛林，就是僧切里面所住的人呢，就像是丛林里面的那些树木一样，有些很高很优秀的，可是有些只是一些不良的幽默而已，所以它是丛林，那出家我已经讲的，你不要把自己说我只尊重出家师父而已，那你们自己就放任你自己，不是我们在讲到自信三宝的时候，你也有这个佛性，你因为我们讲到那个三宝一体三宝的时候，佛宝里面具足的其他的，那法宝也具足其他二宝，那圣宝里面呢也具足了，所以你自己是身，那只是说你今天是什么呀，你是在家的一个而已，在家的什么，在家的僧切，你的佛性永远存在，你的佛性永远存在，不会因为你这一世没有出家你就没有佛性，生生世世跟着你的只是说有这个僧切来讲的话，就像我们所讲的自戒方面的，就是有僧切的话呢，那佛法的任务呢，那由僧切来弘扬，所以让正法能够久住一世，也能够让没有信心的、没有信根的这些人，他也能够长养信根，
好的，我们所讲的善根方面。以前我在念书的时候，有一个小姐说：“师父，我好喜欢跟你站在一起。”我说：“你为什么喜欢跟我站在一起？”因为跟你站在一起，每个人都喜欢看我。听得懂吗？在国内也许不是，在日本呢，不是在那个香港呢，见到出家人可能会被人家吐痰。那个，香港就是有这种情形，一大早见到出家众，早期他们出家法师穿黑衣服，他们认为不喜吉祥，所以见到出家人，那他们就会觉得说，这是不吉祥，晦气的，所以他们就说，今天的运气不好啊，呸，就可以把这个去掉。那在日本呢，他们就，看到出家人，他觉得说，你怎么穿这个衣服？他们就一直跟你行注目礼。所以每个地方每个地方的习俗不一样。好，好。